接下来请收看中嘉新闻。大家好，我是陈碧纯，欢迎收看3月10号礼拜3的中嘉台南地方新闻。台南市会第3届第8次临时会上午伫新营民治艺术厅召开。这不只是这届议会第1届伫新营召开，而且嘛是民治艺术厅伫开放设立影地创新育成基地以来第1届开议，特别有意义。台南市议会第8次临时会伫3月10号到19来召开，第一天进行开幕典议程。大会主席郭信良也感谢市长黄伟哲带领各局处的首长来列席。会中确定定数委员会审定结果，总共有31案，其中29案是市府所提的电付款案，甲2件市府的专案报告。不过，针对最近交通局所提捷运路网先进的规划，现场嘛有议员提出要求爱做专案报告。不过市长认为目前并无急迫性，而且随时拢会用来提出，因此议长决议伫后处定期会才过来排定。曾文区早期会有，早期的规划会有，那现在看到的曾文区里面是完全都没有，不知道我们曾文区是不是被漠视了，或者还是未来不会有任何的发展，所以也不用画上去了。建议讲，这先前的议员可能要建设无穷，要考虑咱的财政。这4条线做市长会逐档了过60亿买，我保证一定会了的。哦，会做买，我会做市长一定可能做袂到啦。啊，咱都市人口，但市人口愈来愈少呢，啊，会可能袂啦吼。我是拜托咱这议员要建议，爱做会到，甲你讲。如果按照你黄伟哲市长所讲的，没有这个急迫性的话，那是不是您的意思是代表说，在没有取得议会的确认之前，这个案子不会提交到中央？是不是这意思？我们先确认这件事情就好了。对不起，我跟尹爱议员报告一下，这个就是未来市政府针对未来20年、30年后的整个台南市的交通提一个草案的规划，而这个规划是随时可以提、随时可以改，所以说没有这个急迫性。那当然，如果议会觉得说未来的交通发展10年、20年、30年、50年后，我们的议会现在先有一些想法的话，也欢迎提供意见来，那我们都会综合考量。另外，有关109年台南市总预算第2预备金的审查，其中1笔3000多万，指引劳工局的损害赔偿，因为无看到市府提出听取加求偿，就先来支付，去予定数委员会排除，等待后处定期会才过来审查。其他则是交付各委员会联席审查。台南新闻联跟张硕维采访报道。台南市会第8次临时会伫上午的开幕式过后，议会也准备往来路面做庆祝。同时宣布，为了活化民治艺术厅，将要推出艺术体验营，互更加侪学生拢会当来使用民治艺术厅。台南市议会民治艺术中心伫经过2档的改造，不但空间变宽，而且动线嘛较通光。尤其过去后面的餐厅甲议员的研究室，伫拍通以后，现在成为影地创新的育成基地，不但会用培育少年人来创业，而且佫用带动地方的繁荣加就业。台南市政府呢，将在这边培育呢，台南地区，包括西南西北，要用心，而且有心的要创造事业的人呢，然后在这边做一个适当的训练的场所，那培育呢更多的企业在这边呢产生，带动地方的繁荣和整个的就业的机会。那么台南市议会呢，所有的议员全部义不容辞呢，来呢挺这项的创举。很谢谢议会，我们议长这个决定了把这个地方这个装潢的美轮美奂，而且有这个非常好的一个机会。虽然我们现在过去的县议会的人数跟现在市议会的人数比较多，所以议事厅
看起来比较迷你，但是我们觉得麻雀虽小，五脏俱全，议事功能都兼具，那可以有非常好的议事品质。那也谢谢议会各位同仁各位议员的努力，那这点是表示12万分的敬意跟谢意。看到影帝创新育成基地完成，甲明治艺术中心的重新启用，台南市议会上午嘛以办喜事的心情，准备往来卤面，甲大家来分享。另外，为活化明治艺术厅，台南市议会嘛将推出艺术体验营，邀请各中以上的学生来报名体验。欢迎各级学校到议会网站来查询报名。台南新闻林跟张硕维采访报道。仙台是台南市第一个日本友好城市，今年嘛是台南甲仙台结盟15周年的纪念，加上今年拄好是日本3.11大地震10周年，所以市长甲仙台市长双方也互相录影片，向市民致意，期待继续两市的友谊。今年拄是日本3.11大地震10周年，嘛是台南市甲日本仙台两市结盟15周年纪念，所以双方市长特别录制影片互相致意，强调不管政府或是民间多年来互动拢真密切，不管是大地震或是肺炎疫情严重时，双方互相扶持，已经建立亲情的友谊。特别是在日本3.11地震以及台南02、06地震时，互相的帮忙，以建立起患难与共的情谊。10年来，我们看到日本3.11灾区逐渐走向复兴，也在台南的我们也感到非常非常的欣慰。为了纪念仙台市和台南市两市之间珍贵的情谊，今年在台南也预定举办仙台的静态展等等的活动，希望让台南市民看到仙台如何从灾难中站起来，这可贵的情谊将一直的延续下去。震災の際、台南市の皆様からは非常に多くのご支援をいただきました。皆様のご支援に支えられながら、感謝の気持ちを胸に、今日まで復旧と復興に取り組んでまいりました。また、江市長には昨年の5月に新型コロナウイルス感染症の支援物資として保護メガネとマスクガスケットをお送りいただきました。改めて、感謝を申し上げます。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最後になりますが、江市長をはじめとする台南市の皆様のご健勝と台南市のますますのご発展をお祈りいたしますとともに、これまで皆様のご支援を賜りながら築いてまいりました両市の友好関係が今後もさまざまな分野で、深まりますことをご記念いたしまして、私からの挨拶とさせていただきます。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した。市府表示，为了纪念两市的情谊，并且向仙台表达感恩甲祝福，台南嘛特别伫3.11周年举办牵手共心的纪念展览，希望继续深化双方的友谊，并且让更较侪市民认识咱的姊妹市仙台。台南新闻综合采访报道。一个你要号什么名，不管是用旧地名，或者是用当地特色等等来号名，拢是有由来的。毋过，安南区的县公里其实就真少人知影由来，所以里面超过半数以上人士认为改成妈祖经理才符合，而且通过议会决议甲市府的审查，4月1号就要正式改名。来到安南区县公里，看到不管是妈祖经社区的牌楼、妈祖神故乡、妈祖经的石雕，或者是以妈祖经所号的路名，颠倒较少看到县公。根据地方人士表示，当初真正毋知影和县公由来，猜测应该是凸显龙里门天后宫神位的简称，所以当里长林志英发起这名，要改成日本时代旧地号名妈祖经以后，当然里面原本惊废弃，毋来后来1200多位里面超过2/3人数通过，决定将县公里改成妈祖公里。里面是想讲改即个名，是对因的证件会作废弃，所以里面话伊无啥要改，无因嘛是意愿讲改倒来即个名，还是拄换即个证件废弃。我是咧甲因讲哦，拄今年要来换即个身份证，拄新刷。安尼门牌本来伊就无写里名，所以门牌嘛袂改掉。是若咧写地址
按咧写嘛，袂写讲台南市安南区啥物，你拢会直接写讲按的地址是啥物所在，嘛袂去写着里名，所以甲通讯的问题嘛无关系啊。所以在里面较接受讲安尼落来连署落改里名安尼。当然，依照地方自治法的里名变更作业，里面通过连署半数以后，佮通过议会决议甲市府审查，已经正式公告4月1号实施。当然，该里的正名其实嘛引发各里有想要改名的效应，其中包括客邦里以国语来念名较歹听，都有想要改，只是毋知要改啥物，后续拢有待观察。今日新闻军及何乔邦采访报道。休困一下，马上转来新闻现场。随着年纪愈大，身体机能渐渐退化，其中有一项健康的稳型杀手，就是金肉减少镜头。根据高雄荣总台南分院的个案，有患者就是因为无喙齿，造成一连串金肉减少等等身体危机。经过医生的诊断，透过运动甲饮食来找回健康。阿伯只有几个礼拜，因为无喙齿，食袂落饭，体重快速下降，造成头晕目暗、走路无力等一连串恶性循环，互伊不得不求助高龄医学科。经过医生简单用枕头箍起来量小腿、测量手压的溃力，来评估可能的筋肉减少风险。嘛，委由个案管理师实地用上新的3合1检测仪器来进行详细评估。好，开始，对，用力压哦，最大的力气压，对，最大的力气。好，开始走路，对，走到底再走回来，哎，再转身回来。OK， 好。毕竟筋脉功能下降，表现出来就是衰弱无元气，走路速度愈来愈慢。根据国家卫生研究院所做的统计，筋肉量就是引发失灵甚至死亡风险的重要关键。肌少症呢，为什么在老年族群这么的重要哈？因为其实年纪大，很多时候我们有一些慢性的共病，那加上退化性关节，好，如果说肌肉流失又没有特别去注意的话，很容易就是走路就不稳，然后没有力气，然后就会容易跌倒。那加上年纪大呢，又有骨质疏松的问题，那跌倒就很容易发生骨折，那也会造成家人的一些照顾上的一些负担。好，但是肌少症其实是可以逆转的，好，所以我们就是更要提早去发现，那提早去注意。当然，人若老，上惊关节退化，加上筋肉减少、骨松作怪，拢是骨质的高风险。所以如何预防无撇步，得对训练脚腿力等适当的运动开始，加上营养的补充，甲筋肉食转来。好，没有轮子的椅子，固定式的，有靠背式的。好，但是我们背不要贴背哦，好，要坐直，好，肚子要收紧。好，那我们一次就抬一脚，抬一只脚，好，这样子。然后呢，脚尖要往内凹。好，来，贝贝，你试试看。对，好，然后肚子要收紧，好，大腿要有紧度。好，那就数到10。好，我们撑个10秒钟，再放下来。好，可以放下来。好，然后再换另外一只脚。对，撑直。脚腿若是有力，就当保护咱的脚头骨关节，嘛较袂绊倒，一步一步慢慢做，唔通着急，共同来对抗可能的危机。今日新闻军及何乔邦专题报道。台南社区大学为了协助大城国中将学习空间做改造，特别甲连锁居家休闲企业合作，举办空间图刷共学营，邀请专业的优质师傅来教学示范，10号举办成果发表，和超过30档的校舍展现新风貌。位伫南区的大成国中，现在因为社区大学甲非营利幼儿园的进驻，为校园带来丰富的能量。但因为校舍老旧，对厝社区大学也特别举办空间图刷共学营，甲连锁的居家休闲的企业合作，
邀请因专业的油漆师傅进行3梯次的示范教学，超过30位的民众甲学生共同打造全新的校舍风貌。10号上午也举办简单的成果发表会，会中也由着大成国中的校长甲学生完成上尾后的部分。大成国中呢是一所很漂亮的学校，然后也很有历史，所以呢，在这么漂亮历史的学校里面呢，因为少子化的关系，所以有一些闲置的教室，所以我们闲置的教室呢，就结合社大还有非营利幼儿园也进驻了校园。那在这一栋笃新楼，目前呢，就是社大呢在这个角落做一个空间美学的一个共学营。所以在这一次的共学营里面，乐见其成。因为呢，我们又发现校园又亮了。那最主要的是它不是只有环境改变，而是呢是融入了学生的教学。台南社大办学20年来，我们在各个校园做空间的营造，我们一直以来都是希望透过共学团体合作的方法，好让最多人来参与动手做。好，因为我们觉得，共学，让更多人一起参与，才是让空间得到认同、被认同。然后呢，后续的空间维护也会有更多人来关心。这届参与的成员当中，也有大成国中3年的学生。画面当中看到的多样就是因的作品，对着校方甲学生来讲，这拢是一个难得的经验，互因伫这个校园留下美好的回忆。我觉得可以跟这个比较有历史的这个楼层跟艺术一起结合，真的是非常的棒。对，而且我们又快要毕业了，可以在校园留下一些东西，是蛮感动的。这一次呢，社大呢给我们这一次的机会，让我们呢能够教导民众要怎么使用这个油漆，让它能够学以致用，应用在他们的家，也可以来一个比较焕新的一个空间。所以借由这个感觉好像一个老旧、比较朴素的一个墙面，经过这样子颜色的装点之后，焕然一新的那种感觉，完全就不一样。那我们也很乐意就是走进校园走入社区来提供我们可以提供的一个协助。接下来，社区大学也将会持续对校舍空间来做整理，将会甲原本窗仔门顶面加上装饰，同时拆除楼梯的铁门，希望让整个校舍的空间更加舒适。但新闻郭博义采访报道。为了小婷同一赛棒球队伫新的球季会当个拼出总冠军，台南市药师公会特别发起职棒药师日，3月14号将伫台南市立棒球场盛大举行。市长除了感谢药师的付出，嘛欢迎市民到时阵做伙去看球、耍游戏。伫下第10座总冠军的职棒统一赛宣布新球季开幕，将伫13号甲兄弟队车拼，并且伫14号甲台南市药师公会合作，礼拜办理职棒药赛日活动，主要提供球迷营业咨询的服务，买当参加游戏，有机会摕到限量纪念版的吹暗。市长嘛专工来到市立棒球场献上祝福，并感谢药师的付出。宣示一方面做好这个防疫，那也相挺统一师。那我想今天很不容易我们非常感谢药师工会所有的药师朋友们，在去年开始的疫情一直到现在，能够有在防疫工作上做出非常巨大的贡献。我们希望说跟药师朋友们，尤其很多药师都是在社区里面，跟药师朋友们一起来做防疫。我觉得跟统一师一起来做防疫，能够早日能够让我们健康正常的生活，不管在运动赛事或者在日常生活中，都能够健健康康，这最重要。会中台南市药师公会表示，全国超过6000间药局，1万多名药师甲民众做伙抵抗疫情，嘛借此互民众对药师的工作更加了解。会中立委林锦嘛表示，该博士比赛立委洪孟凯3月13嘛要请大家食鸡排，欢迎到时做伙来。台南新闻综合采访报道。
为了鼓励媒体制作优质的节目，台湾媒体观察教育基金会特别评选出得到50000的优质儿童少年节目。今仔日要带你来看的是由原住民族电视台所制播的《笔主求胜青春》。你要有心打球，没有不能训练的。加入我的球队，要有心理准备。由原住民族电视台制播的《B 组求胜青春》荣获台湾媒体观察教育基金会评选为5星优质儿少节目，特别以戏剧来呈现，以年轻人最爱的篮球为故事主轴，剧情引起青少年的共鸣。我们是以戏剧，其他都是以节目形态，但是我们是戏剧节目。那在戏剧节目呈现青少年的过程时，我们其实也没有想过说他会获得评审的青睐。很大的部分是主要是因为这个故事很感动，他感动的是在于是一群没有受过很专业训练的排湾族青年，如何透过他们努力追求梦想的精神，而得到了最后的胜利。那其实在我们本身原住民族电视台在针对戏剧这部分呢，我们的 target 其实很少是针对年轻人。那这一次找了导演一起来合作，然后既然激荡出不错的火花。现实跟影视方面也是一样，就是在现实当中，原民台也是蛮少的，就是用戏剧去传达这部戏的想要传达的意思，就是应该是没有什么做不到的。因为其实台湾的人口可能大部分都已经是比较是到金字塔的人口类型，所以很少人会把很多的资金跟预算或者是关注放在其实一直是台湾很重要未来基础的青年或者是少年或者是儿童。那这一块一直是原住民族电视台非常关注的一群。那主要是因为我们其实都在跟老人家的生命做拔河赛跑，我们很生怕就是老人家的凋零比不上我们接杆的那一棒，所以我们不管在戏剧上面，在节目上面的呈现，都希望可以有很多的年轻人，尤其是儿童和少年来参与。优质5星儿少节目展现原住民族即使资源不足，仍勇往直前的精神。台湾媒体观察教育基金会欢迎民众踊跃收看，支持优质的儿少节目。媒观也感谢中嘉数位股份有限公司参与赞助经费，支持这项优质儿少节目的5星奖活动，一起来关注儿少的传播权。记者陈淑平台北报道。新闻之后，赶快来关心气象。明仔载是好天，有时侪云的天气，温度18度到25度，袂落雨。海面边光风力4级到5级，上大阵风是7级。感谢你收看3月10号的中嘉台南地方新闻，我是陈美泉，咱再会。